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北京中国尊遭小飞机撞击后，中国当局实施全国通用航空及通航指小飞机、直升机、轻型固定翼飞机等非商业客运飞行全面停飞。北京周边300公里范围内全面暂停必要的通航活动，并要求所有通航企业配合公安部门对全国持有飞行执照的机师进行拉网式背景调查。6月28号，有人发现3天前遭飞机撞击的北京第1高楼中国尊附近停放了一辆雷达侦测车，特警开始承担防空任务了。有很多人质疑发生了什么？为什么没有 J 系列飞机四处飞行来保护北京？这东西有用吗？也有人认为特警临时担负防空任务，这说明北京卫戍区和北京防空司令部正处于瘫痪状态。这从侧面证实，此前北京防空司令部和北京卫戍区被清洗的传闻很可能是真实的。网传撞楼事件已经定性为恐怖袭击，并且肇事人刘俊华被抄家。据说事件造成了13人伤亡，其中重伤8人，危重2人，轻伤2人，1人丧生。目前，中共国安部、公安部仍然没有发声，北京市也只发布了一则简短的通报，随后也没有进一步说明。有网友表示，不管男女，官方一直没公布，这为啥？就一个性别，没必要这么久啊。事件发生到现在，最引人关注的还有民间的反应。在中信大厦被飞机撞击后，网络疯传北京国航飞训基地有人在门口张贴海报，隶属习近平的10大罪状，呼吁反共、反独裁、反专制。同时 ，X 账号强国娃哈哈发文，据说是习近平专机所属航司中国国航某机长投稿称，习近平和中共，你们别太过分，头上3尺有飞机，这都得应验的。随文附上的一张照片显示，在飞机方向盘上贴着“民主中国还政于民”。外界认为，这明显就是冲着北京911事件而发出的信息。也许刘俊华与此没有联系，但是却引出了航空领域的中国人的反抗声音。旅澳法学家袁宏斌爆料说，此事涉及习近平与王岐山之斗。中信集团是中共太子党权贵家族掌管的庞大金融机构。邓小平时代由荣毅人王震创立，王岐山曾在金融系统建立人脉，曾掌握中信集团。习近平第3任后大力清洗金融领域，王岐山在中信的势力被逐步清查，包括科级以上干部。事件背景与此清洗有关。日前，美国杂志《外交官》突然发文爆料王岐山被软禁在北京，他建立和经营起来的政商界庞大亲信网络被习近平系统性剪除，且4大核心秘书都已出事。习近平之所以对王岐山下狠手，是为了扫清他在21大实现4连任的障碍。此外，也有爆料说，王岐山目前已处于中纪委线索出核阶段。此事与飞机撞大楼事件惊人的巧合。袁宏斌透露，涉事驾校属东时双月北京通用航空有限公司东方时尚驾校旗下。该驾校有彭丽媛家族背景、蔡奇儿子背景，驾校被视为准军事单位，聚集党政军权贵亲属，半军事化管理。飞行员疑似中信集团相关人士，为什么未被击落？袁宏斌表示，因为权贵背景导致官员躺平待政，谁都不敢轻易下令击落，怕打错人。这暴露中共政治腐败比军事漏洞更严重。其次，飞机是中国产阿若拉 SA-60L 轻型运动飞机，从石佛寺机场起飞后偏离航线撞楼。袁宏斌强调，这是中共官僚系统对习近平大清洗的极度愤怒和拼死一搏。包括东航坠机事件也疑似人为，但中共拒绝公布完整报告。事件证明，就连中共体制内的人都已经对中共的体制表现出深恶痛绝。巧合的是，美国总统川普近日也对共产主义公开宣战，而今天亿万富翁马斯克则转发呼吁援引共产主义控制法，并表示共产主义是造成死亡人数最多的任何一种思想体系。马斯克的言论引发网络纷纷共鸣，现在是时候向共产主义发起斗争了。共产主义势力正在不断壮大，并试图重塑民主党，
以摧毁美国和西方文明。共产主义绝不能获胜，中国共产党就是全球共产主义的总后台，灭共势在必行。旅澳法学家袁宏斌认为，小飞机事件这不是简单的事故，而是反映了习近平面临的前所未有的政治危机。好了，在关注下一条新闻的同时，我们先来看一则健康资讯。坐着上班，坐着吃饭，坐着刷手机，很多人一天下来都没怎么动。中医说，代谢垃圾要靠气血流动才能清掉，一直坐着，气血走不动，油脂和糖分就堆在血管里，时间长了，三高、胆固醇就这样找上门了。三高代谢宝能帮助气血重新流动，把脾胃调顺，垃圾清掉，三高的根源才能够真正改变。久坐的朋友一定要留意这点哦。现在购买输入折扣码101，可享受9折的优惠。购买链接我放在置顶留言了。折扣码明天就到期了，今天是最后机会，请抓紧哦。好了，我们继续来看新闻。6月28号下午，神韵纽约艺术团在加拿大多伦多四季表演艺术中心迎来本季中场演出。尽管4月曾因虚假炸弹威胁被迫取消，但神韵此次重返，票房依然火爆，尤其最终场100%售罄，还临时增加了几十张座位，剧院座无虚席。政商名流、社会倡议者与文艺工作者齐聚，向卓越的神韵艺术家致敬。加拿大出版商中国民主基金会执行长迪恩·巴克森德尔第6次观看神韵，他表示，演出是文化、音乐、舞蹈、色彩与舞台效果的完美结合，尤其动态天幕技术独特生动。迪恩·巴克森德尔认为，神韵传递的精神内涵对社会文明深具启发，东西方信仰均强调回馈社会、爱心助人等普世价值。他指出，神韵揭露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印证集权本质，希望中国人共同争取自由。编剧伊瑟·坎贝尔赞叹神韵服饰、色彩与编舞，每一幕皆为绝美画面，令人每分每秒沉浸其中。动态天幕让叙事完整，人物在舞台与天幕间自如穿梭，远超电影剪辑的连续性，带来真实沉浸式感官盛宴。他为舞蹈演员与交响乐团喝彩，向你们脱帽致敬。印度民族舞团创办人尼提亚·达尔巴称赞舞蹈精准其一，编排复杂，专业水准极高，队形布局完美，演员动作高度一致，基本功与整体呈现俱佳。他以印度古典舞九情概念比喻，神韵每段舞剧皆完美传达悲喜等情感，令人深深感动。达尔巴的丈夫克里希纳则惊叹天幕转换与多元素整合，色彩、故事、音乐交相辉映。女高音歌剧演员维多利亚·佩索茨基表示，这是她见过最专业的音乐舞蹈演出。神韵女高音演唱深入人心，二胡独奏以2根弦演绎丰富情感。她特别欣赏女子蒙古舞精准度，令人屏息，展现民族精神与文化传承。他认同耀乐同源理念，认为神韵传递爱与传统智慧，在高压环境下坚持尤为重要。加拿大 RCMP 退役警司、反洗钱专家加里·克莱门特赞叹艺术家技巧优雅，胜于顶尖芭蕾舞团。神韵展现中华文化深厚底蕴，传递真相，打破中共掩盖，帮助西方了解真实中国。他希望执法人员透过此类演出，增进对华裔社群理解，并向艺术家鞠躬致敬。播客主持人塔米·彼得森认为，神韵传递身心健康与重获新生的希望，色彩、动作、音乐融合如仙境，展现信仰救赎力量。各界精英一致肯定神韵艺术成就与文化使命，在多伦多成功落幕，传递传统价值与普世希望。美国国土安全部长马克·韦恩·马林周日6月28号表示，在美国持有临时保护身份的移民应该申请永久居留权及申请绿卡，要么返回自己的国家。
周日播出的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国情咨文节目中，马林在被问及关于持有临时保护身份移民的政策时表示，根据法院的裁决以及临时保护身份这个名称本身的含义，它并不是永久身份。要么努力填写表格以永久身份留在这里，要么我们会帮你回到自己的国家。他说，我们会为你提供一张机票，外加大约$2100，帮助你在抵达后重新安顿下来。在马林发表上述言论之前，美国最高法院于上周四裁决，允许川普政府终止海地和叙利亚移民的临时保护身份，这为美国国土安全部驱逐数十万此类移民扫清了道路。这些移民中包括大约35万海地人和6000名叙利亚人。临时保护身份是一项人道主义保护措施，是美国政府向那些因战争、灾难或其他情况而逃离自己国家的特定人群提供的临时合法居留权。这种身份本质上是临时的，且会根据受益人本国条件和美国政策的变化而发生改变。在2010年海地发生毁灭性地震后，美国首次向海地人提供了临时保护身份。2012年叙利亚爆发内战后，美国也开始向叙利亚人提供这项临时保护措施。目前，川普政府鼓励这些获临时保护身份的移民自愿返回母国。美国海关与边境保护局显示，协助自愿遣返网站上发布的信息显示，美国政府可向自愿遣返者提供$2600的补助。美国国土安全部通过电子邮件向美国新闻周刊证实了这一点，并表示该措施已于2026年1月开始实施。委内瑞拉24号发生2起强震，造成严重的死伤。随着黄金救援72小时过去，丧命人数上升到了1450人，失踪人数高达5万人。不过，还是有振奋人心的奇迹。一名只有18天大的婴儿在受困32小时后，毫发无伤地跟妈妈双双获救。而邻国千里达及托巴哥共和国的海岸线则因为地形位移出现巨大裂缝。救援人员人龙接力，将全身覆盖厚厚灰尘、受困近4天的一对父子小心翼翼地抬出。委内瑞拉双重强震造成惨重灾情，但陆续传出救援奇迹。秘鲁跟萨尔瓦多团队救出一名60岁女子，她受困倒塌的15层大楼，经过10小时努力后成功获救。重灾区拉圭拉也传出令人动容的消息，一名只有18天大的婴儿受困32小时，竟然毫发无伤，跟母亲双双获救，消息振奋人心。但随着时间流逝，寻获生还者的希望逐渐渺茫，救援人力跟机具短缺，让家属心力交瘁。委内瑞拉从24号发生强震至今，重灾区拉圭拉逐渐恢复水电供应跟交通。目前失踪人数高达5万人，伤亡人数持续攀升。国际组织纷纷抢快提供人道物资，而被关押在美国的总统马杜罗也在网上发文表达哀悼。令人担忧的还有靠近震央的千里达及托巴哥共和国。原本平坦的海岸线居然出现了位移，抬升至高出水面6公尺的位置，还出现巨大裂缝。当地居民注意到，海洋生物一旦察觉任何危险迹象，就会迅速逃离。但有些鳐鱼被困在岩石下方，足以说明位移是突然发生的。委内瑞拉发生地震以来，川普政府迅速启动全政府救援行动，由国务院主导，结合美国政府、军方、私营企业与民间组织力量，强调快速、高效、全面救援。目前总援助金额已超过3亿美元，额外新增5000万美元给合作伙伴，使合作伙伴总资金达到2亿美元，并承诺长期支持委内瑞拉人民。有评论指，中共、俄罗斯、巴西这些曾经的大哥小弟没有支援委内瑞拉，真正帮助这个被共产主义和地震摧毁的国家，是萨尔瓦多、阿根廷和美国帮助了他们。共产主义者从不帮助别人，只会剥削和利用。
天天跟着节目看时事、追热点，眼睛一盯就是好几个小时。到了晚上，干涩、紧绷，是不是有时候看东西像隔了一层雾呢？很多人这时候去买叶黄素，但吃了一段时间，眼睛还是不舒服。原因很简单，眼睛都干成这样了，叶黄素根本就吸收不了。而这款润眼宝被称为吃的人工泪液。它直接从身体内部帮眼睛保湿，把水补起来，眼睛水润了，后面的护眼成分才真正有用。现在购买输入折扣码101，可享受9折的优惠。购买链接我放在置顶留言了，折扣码明天就到期了，今天是最后的机会，请抓紧。今天的新闻到这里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别忘了给我们订阅、点赞并留言转发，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